04年上大一，日本留学生旅行回来，最后的放纵是怎么度过的？跟我一起来看吧。Hello 大家，这是我们旅行的最后一天了哟。在连云港走之前，点一个它很火的奶茶，叫做左心房。不得不说，那个牛油果的味道真的很好喝。我们从连云港到徐州之后，还要继续坐高铁到洛阳。还没有吃早午饭，就一起在高铁站里的便利店给吃了。我买的这个烧麦是鸭肉笋丁的，非常大一个，有我拳头那么大，但是吃到最后也没有吃到鸭肉，可能是因为我没有吃完的缘故。又点了3个关东煮，一个菠菜蛋糕，一个细致豆腐串，一个蟹棒。从徐州第2天回家之后，奶奶早早就把午饭给做好了，但是我已经约好跟朋友一起去吃糖水了，所以中午就少吃一点。因为前几天一直肠胃炎，奶奶听说蒸苹果吃了对胃会好一点，还给我蒸了2个苹果吃。你别说，苹果一蒸还别有一番风味。下午的时候去吃了心心念念的糖水，还点了3份小配菜。我点的是椰奶打底芋圆芋泥的，我朋友点的是水果捞。我吃了一次水果捞，感觉还挺好吃的。吃这种糖水就让人感觉非常快乐，并且我们点的炸里脊超级无敌嫩，甜咸搭配永动机。我们还点了炸鸡拼盘，撒的是蜂蜜芥末酱和甜辣酱。我真的觉得炸鸡里面的炸年糕比炸鸡更有魅力。椒麻大杂烩也是我每次去必点的。到晚上的时候，外面已经开始下雪了，下起了鹅毛大雪。真的没想到这次回家竟然还看到了3次雪，并且一次比一次大，因为马上就要走了，赶紧把快递来拆一下。今天买的快递大多数都是大疆的配件。来看一下这个滤镜片，戴上去真的不一样。还买了一个保护壳，虽然我现在已经不戴了，感觉不戴更方便一点。还买了一个单手就可以撑开的支架，这个样子的支架我还没有用过，已经忘在家里了。除了那2个，还搭配了一个磁吸支架来使用。其实我刚开始不懂手机链有什么好戴的，但是用了一次之后发现真的很好用，就把它挂在手腕上，可以随意的摆弄。剩下都是一些小配件，内存卡、充电手柄和保护膜。我还心心念念的搭配了一个手机挂绳。我当时想的就是这12个里面任意一个，只要别是黑色就行。我就喜欢彩色的五彩斑斓的东西，没想到一发即中，就是黑色。因为我从刚回来的时候就一直喊着想吃猪耳朵，我爸爸直接卤了3个猪耳朵，然后把它们做成了肉夹馍的形式。外面这个烧饼是烤过的，吃起来口感非常脆。吃这种肉夹馍还是要搭配上绿色蔬菜来一起吃的，这样吃起来既有耳朵的肥腻，生菜的爽脆，还有烧饼烫好过的香味。因为马上就要走了，赶紧去调理一下我这个张嘴弹响的问题。其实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就是吃饭的时候咀嚼不正确导致的。因为我之前非常爱用一边咀嚼，晚上11点多12点的时候又跟我爸妈一起去吃了烩面。这家牛肉烩面是我吃过最好吃的，我每次来吃都要点上1份芝麻酱拌素菜，再放上醋和辣椒，吃到最后甚至能感觉到嘴巴上有一层油膜在。怎么感觉这次回家的时间这么短？一眨眼马上就要回到日本上学了，感觉还有好几样东西都没吃到呢。忙碌的一天结束了哟，关注我哟，拜拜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